原标题缺少孟美岐的火箭少女被吐槽唱功没有进步将再次面临解散。缺少孟美岐的火箭少女被吐槽唱功没有进步将再次面临解散。纹路地上的海蛎子火箭少女在湖南卫视的跨年演唱会上献唱歌曲，不知道是不是因为孟美岐的缺席，以至于这个组合一连献唱了两首歌曲，而且现场的反应来看也还算不错，不过场外的网友呢却似乎并不买账。有网友甚至说，由于少了孟美岐之后，这个火箭少女组合显然大不如前，并且还调侃到出道这么久了唱功还是没有什么进步。昨天老凯还在猜测孟美岐缺席之后当晚的火箭少女会有何表现，没想到晚会一结束，这几个女孩就被网友们给吐槽了。看来一个组合再少了一人的情况往往也就达不到预期的效果。另一个这次王九之所以有如此大的反应，老海觉得也并不是孟美岐唱的就比剩下的人强，多多半是心理因素在作祟。毕竟大家原来都在脑海中有一种定势，那就是火箭少女缺一不可，可节目组依然在少一人的情况下对外宣称这还是原来的组合，这多少就有点欺骗的意思。孟美岐也许是组合中第一个单飞的吧，至于结果如何估计谁也说不好，也许在他第一场演唱会之后一切就有了结果。但从网友的反应来看，似乎认为孟美岐才是火箭少女的灵魂人物，真是这样吗？相信也不尽然。这就像当年的小虎队，其实你要说谁唱得更好似乎也说出来，要说谁最帅气也不一定会有一样的答案，可最后我们看到的结果是小虎队解散之后三人发展的空间却完全不同。个子不高的苏有朋如今应该算是名气最大，但吴奇隆则是爱情事业双丰收的。如今随着火箭少女慢慢有点解散的趋势，那些留下来的是否还会有心思努力唱歌，是否也想单飞，相信这些问题不光网友们再想，估计他们自己也会被这些事困扰，否则在当晚可能会有更好的表现。当然在很多的歌迷心中，组合在当晚的表现也还算不错，否则也不会一口气唱了两首歌，而且还都是他们的成名曲，这无疑对现场的歌迷是一种最好的回报。至于最终这个组合的前途会如何，这也许将很大程度取决于市场对他们的认可度。老海觉得目前来讲他们在少孟美岐的情况下还能有如此表现其实已经是不错的，而且也没有必要解散，可是随着时间的推移